第二天的 Cost Cup KCD 台湾2020说错了。好，那我们那个在线上如果看转播的话，就欢迎一起加入。那来到现场的朋友也一样一起参与我们第二天的活动。那今天我来代表讲那个第二天的开场。好，我先自我介绍一下。好，我是 Tumo， 我是我们今年的三个总招之一。那我们现在 Cost Cup 因为活动越办越大，我们总招是一群总招，所以变成，其实我们有三个总招，包含两个总招顾问，就是往年的，就我们其实总招群是五个，对，然后因为活动实在越来越多了，然后活动要越大，要处理的事情越来越多，所以变成我们总招群的阵容就越庞大。好，那大家简单自我介绍一下。好，那我们今年是跟 KCD 台湾一起合办，那 KCD 就是 Kubernetes 的 Community Day， 一起来帮我们一起参与这次活动。对，那他们在台湾也有社群，那如果各位对，我想应该如果你是偏比较 Cloud 的工程师，应该对 KBS 很熟，那如果你对这方面有兴趣的话，可以跟参与他们的社群一起讨论这部分。好，那这个其实前一派对我不知道德伟有没有知道，还是提一下，就是前一派对就是这是 Cost Cup 每年的传统活动。那今年是办在，如果我不知道各位礼拜五有没有去嘛？好，礼拜五有去的话，就是对下雨了，然后那个就是我们很不幸的，一天气没有赌对，就这么那个气象变化太大了，所以就是遇到下雨了。好，那我们希望大家能够参与的开心啊，因为有人第一次来参加活动，第一次就参与的是前夜派对，对，那你可以想想看，就是那一天晚上大家可以很多人同时聚集在那个地方一起聊天，那不一定你不管是第二天或像今天第一天或第二天有来参加 Cost Cup 都可以先去参加那个活动，对，这是我们的传统。好，那至于这个地方我们还有很多改进的地方，大家可以再给我们的一些意见。好，那一样我们今天还是有报道，不管是在那个 RB 这边有报道，或者是你在等一下到 TR 那个岩阳大楼那边也有报道处。那记得你要去哪里的那个今天的badge，我们每天的badge的款式都不一样，所以如果你拿到的是第一天，就左边的，你的左边的是拿第一天的，如果你想要收集第二天的就可以去拿第二天，就收集一整组，我们是两天是不同的吊牌，对，那等一下你可以去换，再换一张拿新的这样。那一样在这边，不管是在这边还是在现场的在线上的各位，就是如果你有，我就是协助我们啦，我们想要调查一下参与者的部分，就是我们其实一直都很想要知道，就是来参与这个活动的成员的组成是什么。那你如果有时间帮我们填一下这个问卷，这个调查，那对我们会有很大的帮助。对，那这个问卷的结果其实现在就可以在线上看，可以立即看，这是即时资料，所以如果你有兴趣，我这页可以停久一点，他就是我们的那个资讯组就及时的在活动前几天把这页资料用视觉化方式呈现出来。那我觉得这份资料，如果你是像假设你今年是会众，那你们公司突然想要赞助明年的 Cost Cup， 那我知道你们公司的不管是 HR或者是哪个部门一定会拿数据的方式去说服赞助嘛，那这个地方是一个很不错的切入点。那如果你希望跟公司内部去推荐赞助 Cost Cup 活动的话，你也可以来好好看一下这一份，然后帮我们做提案的方式，然后明年就来赞助 Cost Cup 这样子。OK， 好，那一样还是要。就是推销一下，就是 BOF 今天有 BOF 活动，所以如果你不知道 BOF 哪些活动，你到我们的官网的首页，然后大概那个上方的那个 banner 下来，大概第三个还第二个区块就是 BOF 的报名的连接，你可以去看一下。今天我私心的推荐一下，等一下十点在三楼，我忘记哪间教室，我们有那个纪念品的分享大会，就是那个大家。那个主办主就在这，就是你如果参与很多 conference， 然后你拿到很多纪念品，有的纪念品你觉得很棒，有的纪念品你觉得很想交换出去，你可以到那边，你我知道到了现场你可能还不带，没关系，你可以人去那边去看看，各就是有人会带着各他参与过所有的 conference 的纪念品去那边分享，他拿了哪些纪念品，这样好 ，OK 哦，好，那一样那个我们今年的 Lightning Talk 从5分钟缩短到3分钟，非常刺激。所以大家
想要挑战一下三分钟的 Lightning Talk 是怎么样呢？一样，我们到TR 岩阳大楼的二楼的服务台那边报名。好，那一样就是大地游戏，大家记得赶快去集点，是最后一天了。那我这边也一样再私心的讲一下，就是画面中的右下角，就是你们的那个集点，譬如有一个自工任务，自工任务。如果你今天大地游戏都跑完了，或者你还缺了什么，你想要再凑某些点数的话，你可以去解解看我们自工任务。那自工任务有哪些任务呢？那个 Danny 已经把我们的那个自工任务的那一页已经整合到 OPEX 里面去。那 OPEX 里面有一个那个每日挑战，每日挑战那边点进去就是自工任务的接任务的地方。那大家可以看一下里面有哪些任务你可以贡献的。那贡献结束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到自工服务台去换一个比较很丰富很丰硕的那个点数，那就可以让你去再换更多东西。好，那大会的纪念品，那 T 恤我今天比较有点就是不合群，我故意穿藏青色的，就是这一件。对，然后我们工作人员都穿，今天要穿黑色，我故意穿这件。对，你们可以买到这件颜色，然后还有其他的纪念品都可以在现场卖，或者是用点数去折抵兑换这样。然后一样，这是我们今年的新的服务，在二楼的服务台后面有一块背板，大家看到那段大块背板是大家可以自己去拍照。那如果你想要请我们的记录组协助帮忙拍的话，来我们的志工服务台预约时段、预约时间。那如果你没有要约的话，你就用你的手机拍一个，因为现在手机也很强，那你可以用手机帮自己拍一个形象照。那形象的好处就是你可以就放在一些求职网站上，让你看，让你 方便你去找工作，或是凸显你的参与社群的那个活泼度、活泼感这样。对，那像我就拍了一张那个惊恐的表情哦，对，就是参与活动参与到非常的累、非常的惊恐，大概就这个表情这样。好，一样，我们是那个在岩阳大楼的一楼有氮气咖啡，那今年老板有提升一下那个他的技术，所以他的那个品质，所以大家可以，我觉得那个要早点去换，因为昨天大概三四点其实就快卖完了。那如果大家想要去喝，或者你是有 OSCP Pass 的认证，今天赶快去我们的三楼换今天的兑换券，然后再到楼下去换。好，这大家这样提醒。那一样是我们刚刚提到，就是那个红酒瑜伽冥想正念按摩小站，如果你有兴趣的，等一下就赶快到309。志工服务台去预约时段，那这个是昨天红酒瑜伽的状况，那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真的有红酒，那有就大家就在上课，就大概是这样的环境，就这样的状况，对，大家可以去体验一下，报名一下。好，那这个是那个我们今天在这里，大概3:50到4:20的时候，我们会有一个 cost cover infrastructure review， 就是刚刚提到，就是我们会分享我们今年各组做了什么，那哪些事情没有做，但是做的不完美，希望大家帮忙协助去解决的。对，那希望大家可以带到后面一点来听的啊。这个结束之后就是闪电秀，所以就是你如果要来闪电秀卡位的，也可以先听这场，先来这边卡位这样子。好，那接下来就稍微就是我们还是要念一下我们的赞助商。好，我们那个钛金级的赞助，资料升级小帮手 ，Bracto， 是应该是发音的。好 ，Bracto， 好，钻石级的话是5G 产业创新发展联盟开源系统软体 SIG， 黄金级赞助的话是玉山银行 Shopline Appier Simani Foodpanda， 那 Crescendo Lab， 然后它是建强实验室。然后 Chronos 起点科技，新加坡商泰坦科技 C5， 然后 Berry.io， 然后 AnyPin 祥平互动，然后 Ubiquit， 然后 Rayhead 台湾分公司 KK Company MySQL， 对，要念要分开念对，汇邦科技是我们那个白银级赞助的。青投金赞助是佑生研究基金会，然后西式亚洲有限公司 Microsoft， 好朋友赞助级的话是 Ninas Foundation、 FreeBSD Foundation、 维币集团立德股国际商品检验有限公司、Clubra， 然后接下来是协办单位是我们的委员的好朋友是 OCF 开放文化基金会，然后这个场地是台湾科技大学电子工程系，对，我们是跟工程系一起接洽，就是
来提供我们这些啊，哦，电子系啊，好，那我们小操作是电子系，好，那就是感谢这两个单位协助我们办 Cost Cup 活动，好，那接下来是特别感谢的部分，那 iShift 是那个啊，对啊，我照念 iShift， 然后 HackMD 百变怪贴纸，然后接下来是三轮行动咖啡气泡饮、寻酒师葡萄酒、陈香宇心理师、伊甸社会福利基金会。好，我先私心的介绍一下，就下面这三个跟那个上面那个有一个三轮车的那个，那个就是我们今年的疗愈市集的赞助，就是不是赞助，他就是我们协助厂商。对，然后特别感谢他们，然后让我们的疗愈市集给开启。好，今天就这样子。那希望各位哦，对，还有一个我差点没宣传到哦，这个赞助组一定要对叫我们要，就是今天中午在这里有现场征才，希望大家多多参与。你如果来这边就是听议程交朋友，如果你还有要找工作的话，就来这边。对，就是中午12点。那你就是我们这边会有现场征才，然后你可以就来听听看各我们的赞助商来这边，然后顺便他有什么直觉，然后你可以有兴趣的话就来这边听。好，就在这里。好，那接下来是个人赞助，个人赞助我们就那个就大家看一下，对，好，好看一下，好。然后接下来就是如果你今天就是口袋还有够的话，可以。我们还有个人赞助的东西，就是哦不对，这是要去领。如果你今天在那个在前几天已经有在网络上那个个人赞助的话，记得去三楼的那个行销摊位去大会摊位去领你的那个个人赞助大礼包。好，然后我们等等下午见，就这样，感谢各位，谢谢。喂。